2016大选，民进党不仅凭总统胜选，还打出国会政党轮替目标，甚至和第三势力合作，就是希望重洗国民党在国会扮演第一大党局面。但国会要改革，就得从不分区立委开始。民进党和新时代力量目前都已经正式公布不分区原住民籍立委名单，民进党将阿美族的 Glass 列在不分区安全名单内，但是将甘纳布的阿布务放在排序28，排除在安全名单内。而时代力量也力拼将提名人阿美族的高路以用排序第一，再加上现阶段平地原住民参选人也都是以阿美族众多，学者担忧以大族群为优先考量，忧虑小族群参政权益受损。我们很明显的看到，其实在政党在选取这些候选人里面，可能缺乏一些思考，或者是其实他们平常永远不会注意到我们这个原住民只有2.3%的人口。好，我想这是最大的问题，少数族群会被忽略掉，这是一个民主政治的一个残酷了。但是如果我们的民主政治政党政治啊，它可以每次可以不一样的一个人选啊，不一定是同一个族群，所以我觉得这是以后政党要努力的方向。学者认为，民主政治人数较少族群相对会被牺牲，但期待政党未来在立委不分区名单内可以用轮替方式，让各族群都有机会进入国会。另外，也有学者提出，如果民进党不分区立委将两位原住民提名人都列入安全名单内，民进党可以成为其他政党表率。第一个，它增加了，除了增加了女性啊，原住民女性的另外一种观点，另外一种就是他把小民族的声音也带进去。最后，民进党都愿意给所谓人数不多的原住民族这么样的一个机会的话，应该其他政党在这个部分应该也可以有这样的一个学习或者是校友的一个机会。新时代力量首推不分区原住民籍立委就是阿美族的高路以用，但会不会在前三名安全名单内，还要等到19号网络投票结果才会确定。而民进党11号公布的不分区名单，排序第七的阿美族 Glass 则确定排在安全名单内。另外还有排名第28名的阿布务，时代力量会不会成为再增加一位原住民不分区立委，形成6+2局面？但光是阿美族就有可能获得4到5席立委席。次，学者从过去经验，主要大族群立法委员并不会忽略原住民族集体权益，只是根据民意调查实证研究，目前因为只有泰雅、台湾、阿美这三族有立法委员，形成三族选民投票意愿高，其他小族投票意愿较低。他会觉得这个选举跟我比较没有关联，所以就等于是双重的异化，双重的。我们也可以说双重的歧视啊，就是说本来原住民族就是少数了，那现在我是原住民族当中的更少数，我就感觉上我会被排拒在外，这点当然是比较不好的，所以我当然会希望说各政党在提名人选的时候可以考虑到这一点，尤其是那些从来都几乎没有可能会选上的小组，是不是可以考虑给他们一个机会。2016国会殿堂原住民立委席次有可能增加，但学者认为各政党还是将人数列为考量，小族群还是被边缘化，如何破除小族在现行政党政治长期参政权被牺牲局面，学者期待各政党未来可以将小族群列为考量，才是真正实现公平正义。记者马斯鲁隆台北市采访报道。